那第8个点呢，我们来讲了太空经济。那现在除了这个 SpaceX 以和亚马逊，现在也开始进行这个太空经济。那亚马逊它底下有低轨卫星网络叫 LEO 啊，它开始今年稍晚的时候开始这个要总共部署390枚，最近发射了这个29枚的这个卫星。那这个 SpaceX 比亚马逊早4年布局 Starlink， 所以 SpaceX 遥遥领先，现在已经布局了1万枚领先，超过这个1000万名的用户啊。亚马逊的目标是希望部署7700枚啊，这个还要赶很久呢。那这个贝佐斯他底下也有一个这个火箭啊，叫 Blue Origin， 它这个火箭叫新葛伦号 New Glenn 啊，爆炸，大家看到的是双雄之争啊，就是这个亚马逊的这个Blue Origin 蓝源啊跟 Starlink 之间的这个竞争。